大家好，现在是2023年民国112年的11月19日。原本呢，18日，大家就会知道南北合作的结果，结果现在变成北蓝、白蓝了。南北合作变北蓝，显然当天马英九搞了柯 P 之后，那一晚柯 P 夜奔老郭。家宅呢，跟中共已经对干好多年了。老郭当然有他的方法，他知道门道啊，他一定是告知啊，柯 P 如何解围啊，简单嘛，谁没有甜点的影片呢？当然这是猜测啦。你有我吃甜点的。我也有你的啊，只要有钱就能使鬼推磨嘛。现在中共公务人员缺钱缺得慌啊，拿台湾人士吃甜点的影片兜售的人，必定是到处都有嘛，相关单位嘛，情治单位、对台工作单位都有嘛，用钱买就有啦，猪、马、猴吃甜点的影片，一定有嘛？哎，本来我也是不相信的，但是我是亲自看过啊。某一年的某一天，我到学校的办公室去，结果，哎，奇怪，每个老。好多老师都围在教务主任的电脑前面，一直在看呐、啊。看完了之后，每个男老师都垂头丧气呀、啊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也看了之后呢，我才知道啊，从头到尾，这位姓曾的国民党男民代。大战美女啊，或者说跟美女一起吃甜点呢？不，是这个国民党征信男民代吃美女甜点，40分钟哎，一镜到底呀、啊！就像那个习主席说他自己什么200斤扁担上肩哦。一路走上山不换肩呐、啊，这个曾姓明代啊，国民党明代，40分钟一镜到底，九浅一深，美女甜点，气喘吁吁，从头叫到尾，40分钟没有剪片。你说哪个男老师看了之后不汗颜？当然啦、啊，大家都很感谢教务主任。每人发一片，有的老师说我还想要一片，以免这个老婆没收了一片，这个还有备份的可以看，当然啦，我也有一片啦，就是因为真的有人被拍吃甜点的影片，所以我才可以相信啦。台湾的政治人物吃甜点的影片，应该是没问题啦，应该很多人都被拍了啦。哎，这位曾姓国民党民代，他就是被拍了啊，他就是被拍了。而这样的影片，哎，国小的教务主任就有哎。就有哎，而且是高清晰版的哦，那个脸呐、啊，看得一清二楚，没有打马赛克，重要部位也没有打马赛克，什么九浅一深哦，这个什么这个加农炮啦、什么火车过山洞啊，什么都是一清二楚啊，所以说啊，这个台湾这么多的政治人物进出中国，
接受招待吃甜点啊，这个啊，这个将导致呢，被人家被中共抓住尾巴，你要听人家的话，不然就像马英九，哦，对这个柯P啊，当柯P走出密室的时候，马英九睥睨着眼神啊，冷冷地说：“你没想到你也有今天吧？你没想到你也有今天吧？”哦，然后我们看到镜头中的柯P。哦，好像从鬼屋出来了，满脸苍白，但是他的一只手拳头紧握啊，好像可以捏出汁来哎。哦，如果他这一拳就是朝马英九下鹰一挥啊，哦，可能就是爆菊拳，哦，或者说是爆睾拳、爆卵拳，哦，两颗睾丸全爆啊。哦，但他忍了下来，拳头握得那么紧，哦，咬牙切齿。但个人认为啊，他拳头抱得那么紧，不是他在抱局，他想要打抱局拳，而是手掌中握有东西啊，可能是握有东西啊。这个就是马英九冷冷跟他说的：“你也有今天吧？”他不得不怎样，低头说着说。我没想到有今天。哦，他拳头里面握着是什么？是不是吃甜点的影片呢？哦，也有可能啦。哦，不管如何啦，反正我自己看过那个姓曾的国民党明代的影片哦。哦，那个真的精彩耶！哎，中共的针孔的摄影机品质啊，品质真的好。真的好，哦，难怪他们的太空嫦娥太空船，哦，飞到月球表面可以拍到这个，哦，就像清晰的程度啊，就像这个中共嫦娥太空船在月球表面拍摄的影片呢，高清晰啊。好吧，话说回来啊，哦，马英九在关键时刻给这个柯P搞了这一出戏呢，告诉我们什么？斩草不除根，春风吹又生。哦，当年五大弊案，柯P，哦，准备办死马英九，结果只办了戴罪羔羊李树德，就放马英九一马。照道理说啊，马英九对柯P应该是感恩戴德啊，如同再造恩师或者什么。哦，因为马英九这样五大弊案变五大笑话变五大误会，哎，是不是回扣可以收到盆满钵满？哦，成为大富翁。哦，这个再造父母啊，就是柯P嘛。哦，没想到今天出来搞这个关键一击的，就是当年被救的人。你看台湾的诈骗集团，他如果这个诈骗加害被害人呢，都是把被害人诈骗到负债累累哦，不是说榨干了就好，就是榨到对方负债累累。为什么？就是怕他报仇啊！你如果说没有把被害人榨到没钱，榨到负债累累，哦，只要让他还有一口气，这个被害人终有一天，哦，会在法庭上指控啊，哦，所以。如果没办法让被害人负债累累，这些诈骗集团干脆就把这些被害人杀了，挖器官或从楼上丢下来。最近这个新闻有没有？哦，缅甸北部四大家族，哦，姓柳的、姓魏的、姓白的，
哦，还有一个好像什么姓张的吧，被那个缅甸反抗同盟军攻击了啦，所以这个缅甸北部这个诈骗中心有可能会瓦解。哦，听说中共在背后支持反抗同盟军呐，但个人认为说，哎，台湾这么多受害人，而且台湾的竹联帮跟四海帮这些外省瓜帮派就是同谋者啊，结果台湾什么动作都没有哎，台湾什么动作都没有哎，也没有开一枪一炮。上次那个在新北啊，侯友宜的新北，哦，关了300多人，然后杀了3个人的这些竹联帮派，哦，是什么南道的？哈，虽然已经被警方关了，到现在也没有什么宣判啊。台湾就是这样啊。哦，如果说台湾很悲哀啊，你看像侯友宜这样这种人，哎，警察出身的，然后纵容这个四海帮、竹联帮在台湾这样杀台湾同胞、关台湾同胞，这样的人你还大言不惭说要选总统，台湾真的很悲哀啊。哦，然后柯文哲当年呢放马英九一马，可能不是真的要放马英九一马，可能他自己受到什么威胁，他就不敢对马英九动手。哦，可能马英九那个时候就曾经拿出他吃甜点的影片给他看了啦。所以他就不敢了，哦，然后现在马英九又出来了，老套戏路又来一遍啦，哦，所以为什么这个柯 P 遇马就软趴趴？哦，可能当年五大弊案就是这样啊，哎哎，柯 P，你要不要看一下你吃甜点？你吃甜甜的快乐样子啊！哇，这下子五大弊案不得不终结，五大弊案变五大喜案，变五大这个笑话啊！哦，啊，现在南北不和啊，变成南北和哦，哎，都有马哎，都有马英九哎，哦，当然了，现在柯 P 好像说南北和要变成北蓝哦。你们相信会吗？恐怕不会啊，因为马英九已经出手了。哦，等着看吧。好，谢谢收看。